这是一款追剑型生肖战士盘弹蛇，这是我们的生肖武士变身，还有我们的生肖形态。背面是我们的这一套十二生肖老好伙伴们，我们来拆开我们的这一款生肖，我们打开我们的包装盒，头部和手心，我们的手腕，我们的手身，头部，还有我们的这里收回去，首先把我们的这个设在这里，它在我们这里。再把我们的这把尾巴一节一节的依次扣好，使其呈直线状态。我们再把我们的这把弹弹蛇变成圆形形态，蛇形态，把我们的这个蛇结、蛇尾一节节的拽下来。好了，这是我们的蛇尾，可以活动的。再把我们的头部向后旋转180度。向后旋转180度，之后向两侧一度，向后旋转180度。这是我们的石头旋转回来。向圆槽的方向滑动扣住，这是我们的滑槽，把它沿着滑槽扣住。我们的这一块
蛇蛇。今天贪贪蛇，我们就为大家组装好了。本期节目，我为大家组装了这一款贪贪蛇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欢迎订阅。